我是童磊，今天要去唐山彩杏多玛乐园。我现在已经到集合地点了。我们的队员越来越少了，这回漂亮也有事儿了，超也不在，只有我和苗苗姐了。我这次带了一个 U 型枕啊，路上还轻松一点，但是这回车程就2小时，上次车程10多个小时我没有带呀，这回2小时倒带了，意义不大，一会儿就到了。咱呢大概有1个小时多一点的车程，咱就到那个唐山宴了。咱中午呢在那个唐山宴，他那儿有小吃，大伙儿自己想吃什么去里面转一转。我们现在到唐山宴了，现在进去看看，里面应该都是卖吃的的。别人以为你在直播。还有小桥，这里还有月。太牛了！你看看，后面这一堆都是姜。我这个小塔是拿生蚝做的。这个是什么单呀？那么大个？这叫嘛名？芋头都发芽了。这都是展示品。它这个楼梯间设计的一面墙是书架，感觉人家楼道特别有品位。是真书吗？哇塞！别给人拿出来了，这都位置给人弄乱了。沉浸在知识的海洋里。刘备当年是不是就能手工做鞋呀？做的是这种鞋吗？这一柜台里都是粮票，我小时候还存过粮票。犯啥了呀？我就想这里是博物馆啊，还是美食街呀？然后苗姐告诉我，这里边人写着牌子的是美食博物馆。我感觉这个角度拍视频，简直就是死亡视角了。这头发少一点，谢顶的在这一看，一览无遗的。这个里边有个杨桃。对，这个有火龙果，然后颜色会变得好看一点。
他那老板免费品尝，给那么大块，锅盔。好嘞，谢谢。